龙溪入口啊，在桥下，下面到处都是车啊，太多钓鱼人了。来晚了，这个位置太火爆了，一路下去都是钓鱼车。礼拜天真是来不得，太多了。江边全部都是。这边也有打抛竿的啊，这边收竿的。来看一下，这个也上来一条鱼，老飞鱼挺大的。沿上全部是人，太火爆了。这边也是满满的钓鱼人，看到恐怖，这些人。还有在路边上等，停车非常方便啊，直接到江边啊。那边也是。哇！中间这里更多啊，全部都是。这里下去看一下，看有没有位置。到处都是，看来只有回去了，没办法了，钓不了了。这里太火爆了。